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哎呀，没系安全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的这个车也是一个异响的问题啊，这是个吉利的几何，然后车主反映是起步和踩刹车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现在咱们先录试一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只有起步和踩刹车的时候有，而且还得重一点，就是说你起步重一点，踩刹车也得重一点，它才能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然后去四 S 店，四 S 店说的是减震问题啊，减震的话，四 S 店给他打的油弄的 WD-40，也就是润滑了一下，但是都不好使啊。但是我觉得啊，刚才因为跟车主试了一圈，现在咱们再试一下。我觉得像这种只有给油或者是急踩刹车的时候才会出来的异响，如果是燃油车，只有说是变速箱那块或者发动机它给油或者踩刹车，这个轴带动发动机或者是带动变速箱倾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。因为你只有给油门或者是踩刹车制动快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，只有发动机或者是变速箱带动的时候，路上带动的时候倾斜的时候导致的异响。你要说减震的话，给油或者踩刹车出现异响的可能性比较小，因为减震你像那种情况，大多数情况下就是过减速带才会出来异响，踩刹车或者给油跟减震关系不大。咱们先试一下，听见了吗？听到了。现在再起步它就会很明显。你听着左边还是右边？右边。你听着右边，我听着左边。两边都行。不是，有时候这个机舱里边这个异响啊，你去听的时候，你坐右边听着右边，坐左边听着左边，有时候就这么听着这么奇怪。但是你去检查的话，有可能是中间，也有可能左边，也有可能右边，所以说就像左边。现在起步它就很明显，你听啊，嘎嘎嘎。我现在慢点急踩，再起步肯定会有，是不是？有。好，你摸出来它频率了没有？你来开，我来试。爬上去是。爬上去听一下。机盖开关没有啊！我操！啊？机盖开关没有？我想想这车。我操，不在这儿吗？我想想，吉利几何，吉利前机盖。看你不设置这儿，你设置哪儿去呢？我想起来了，之前开过。副驾驶杂物箱，右上角。我操，在里边，真他妈狗！哎，太狗了！我操，这个都一个开关还长。现在这么看的话，这个发动机这一个机脚，然后这一个机脚，肯定这是两个前面拖的，后边一个大机脚，3个机脚。咱就趴着，你一起步，然后一踩停以后，慢慢起步，那时候最明显。我来听一下。好，来，听见了，再多试2遍。
来。我听着不像发动机机脚呢。现在目前听着这个响声呢，特别像平衡杠的输拉杆，但是总感觉输拉杆这么响不对劲呢。但是只能一步一步去排除了。我刚才趴上面听着，听不出来，也摸不出来感觉。听的话，但是肯定跟它那电机的几个胶套没关系，就是3个固定机脚没关系。那声音不是从那发出来的，听着特别像是右前轮的平衡杠输拉杆。咱们现在不能直接换，平衡杠输拉杆呢好解决，可以去除掉暂时行驶。先把平衡杠输拉杆摘掉，试一下。现在去听的话，很明显就是右前下支臂这个大臂一起步一刹车那里传来的。但是这个声音呢，的确是摩擦片，就是不是什么摩擦片了，就是胶套摩擦出来的声音哦。进那铝的大臂，哎，可以看到，就是我刚才打了油啊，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现在没办法，咱换个下支臂试一下。哎呀，几何。哎，走，慢一点。再来一圈，听见了没？哎，重点在右前轮上，没错。就这样打圈，打完一圈停到我这儿来，我来听一下。现在我觉得这玩意儿应该是这个分泵，不是分泵坏了啊，分泵摩擦的异响。走，这回不明显，再来一圈。哎呀，给我弄得心憔悴啊！走，好，回去拆刹车片吧，要不？这个刹车片下来。嗯。现在咱们已经把这个刹车片拆开了，目前只能怀疑是卡撑刹车片这个铁丝呢摩擦分泵导致的。但是你要是说它吧，那种感觉也不像。它频率就是起步你比较快了是那种咯吱一声，然后刹车比较急了是咯吱一声。你除非慢起步的话是咯巴咯巴那种响声。现在看的话是这个铁丝磨这个分泵，你看上面磨的这个痕迹4个角。现在咱把这个铁丝那个角那儿给它掰一掰，把刹车片这个铁片呢给它去掉，掰一掰之后让它别挨着分泵，也别挨着刹车盘，就是两边都不较劲，让它腾空的状态，哪都不挨着，然后再去试一下。刹车分泵弄完依旧没有解决，现在还在研究。
再停一下，走一点，走一点，打一圈，哎，咯噔，你说能不能是轴承啊？轴承啊！别动啊！走。走。打一圈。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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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好。再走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走。好。我感觉就是轴承啊。哎，现在咱们试着听的就是轴承，但是呢不能换了，因为咱们刚把下支臂换了，不行，再又倒回原车的下支臂了。现在能想到的就是把左右轴承给它倒一下，能利用的就直接倒拆。那边轮胎拆掉了没有？没有。啊？别拆了，别拆了，别拆了。好。哎，找到问题了，这是个什么鬼？这圈儿断了呢，这是个什么圈儿？它垫在球笼这儿起个什么作用？让我看看，找了2天的问题。这一拔出来半轴，这个圈儿。哦，这个圈在这边磨的像的。搁这断了。这个声音特别像这个声音，咯叭叭，是不是？嗯。这圈儿它搁这儿起个什么作用啊？它应该是跟这个一样，这俩爪都是平的，然后套在这儿，压在这儿的，有啥用啊？去掉看看，难受，难受，难受，装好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已经装好了，螺丝压到最紧，导致它那个铁片断开的什么原因呢？也是螺丝不够紧才能导致那种情况。
现在咱们已经把那轴装好了，把那相当于又加固加紧了。出现它那种铁片断，什么原因？极大的可能性就是说螺丝不够紧，错的了，急刹车，然后导致错的了，错断了，只有这种可能性。如果说压紧了没间隙，它不可能说铁片断，然后膨胀成那样。现在咱们出来试车，待会儿车少的路段给它搞个急刹再起步，只有急刹起步它才会响啊，或者是你速度上到80，然后慢刹也会响。你觉得还会不会有？没了。这回可算是看到，就是说有问题的故障性的东西，直接拿捏到了。所以说，这回试车在路上还是心情没有那么。没了啊，没了。OK， 回电。哎，你说现在这个费用咱们怎么去收？上一回也就是前2天，当时听这个响，从半轴呢直接传给下支臂。你像它紧挨着轴头，对吧？法兰传递给仰角，仰角传递给下支臂。靠，我听着就是下支臂。下支臂那个横拉胶套呢，听着我就感觉像是横拉胶套踩刹车的时候那个往后，然后一起步往前慢慢一推，咯吱吱吱那样响的。哎，谁能寻思到轴承那块儿？因为轴承它不会出来这种声音。你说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时直接性的判断，下支臂就搞下支臂，好吗？原厂的刹支臂，只有原厂的这车还给人报的600，咱们拿货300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于这个情况，咱们也只能是把利润稍微大一点，因为费劲嘛。所以说报了600，翻了1倍的价格啊，咱实话实说。但是呢，没想到它不是下支臂的问题啊。当时换完之后出门，咔一脚不是，掉头回来，直接就跟车主说了，不是下支臂。但是我这个不可能收你费，我继续给你找啊。这相当于又找了3个小时，解决了，相当于加起来1天功夫用了得有1天的功夫，哎，用了1天的工时去把这个异响解决掉了。你说现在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然现在我已经把那下支臂换回去了，换回人家原车的了，然后咱们换的也是原厂的，但是不是就不能收那费用。你说这个费用现在怎么算？回去跟车主说吧。好了，右边那个轴，就这个中间那个轴，中间的轴，然后有个压的铁片儿。这里面是吧？对，这里边压了一个铁片儿，这铁片儿变形了，然后断了。看到没？本来它是个圆的，然后卡在那个轴里边，然后断了之后应该是摩擦那个轴承，导致急刹。直接换了一个是吧？不是换了一个，直接给它摘掉不要了，没用这个东西。也不能说没用，原厂电这个它应该是起什么作用说不好，但是有没有它都无所谓的，直接把轴卡紧就行了。就是因为它断了，导致摩擦的响。就这里面的，就这样。不是这个是骗人，那无所谓，主要是这个断了，臊的搁那。你想咱们试的话，咯吱咯吱那种声音很像那个胶套，对不对？谁能想到是它呢？听着像胶套啥的啥的响，谁道是铁片？听铁片响也不是那声啊。这样。多少钱？这个不是当时跟你说的600吗？然后你交了300定金。这个我来承担，然后300相当于把你这解决完了就300块钱，
你也不用再给我付了，我也不用再给你退了。啊，可以，你看行不行？可以。对，有问题再过来就行了。麻烦了啊。没事儿，费了整整1天功夫，相当于。上回弄了大半天儿。好的，忙啊。好，慢点啊。这是一辆19年的1月份大众探岳，现在是什么问题？水温高，车主开这车呢出来自驾游，然后到洛阳的时候，水温已经到马上到红格，基本上就属于快爆表了啊。然后发动机报故障灯，这是他这车的一个通病啊。为什么说通病？咱们先看一下它什么问题。到洛阳之后报故障灯，水温高，去4S店换了个节温器，换了个变速箱的防冻液的那个马达，然后换了个，它这个节温器和水泵是一体的啊，相当于换了个总成原厂的，换了个水温感应塞和变速箱的那个防冻液马达，就这3样东西。现在是从洛阳跑到西安，还没到西安的时候200公里又出现问题，同样的故障，报的是同样的问题。现在所指的还是这个电子节温器和水泵，但是呢，这个电子节温器和水泵是换的一个新的，这个是3代的 EA888 2.0 的，谁求谁发家那款发动机。相对于老款的呢，2代 EA888 10万公里左右水泵漏，但是呢，那个2代是一个机械式的节温器，但是呢，3代它给你搞了个电子式的节温器。14年9月份开始推出的这款3代 EA888改成了是电子式的节温器，但是呢，它比2代漏得更快。现在这车行驶的是4万多公里，也就约合着它3万多公里开始慢渗的，导致从这个水泵漏到节温器电路板上泡了之后，导致报故障的。基本上你要是开3代EA8、大众、保时捷还有奥迪，基本上都会碰到这个问题啊。发动机故障灯报出来了，一读好嘛，几千块钱你就到4S店肯定得几千块钱换这个水泵就完了。水泵和节温器它是一体的，只要换纯原厂的，这毛病就解决了。所以说3代EA888谁求谁发家这个话，它是还是很有意思的。你说2代它10万左右漏吧，换个机械式水泵对吧，它那个也没多大问题，好吗？3代你直接干一个节温器绑到水泵上电子的，你一换，这比2代还更贵了，对吧？贵就贵吧，你漏得更快了。2代你10万漏，3代你干不到5万它就漏，对吧？所以说还是设计有问题，还是为修理工着想呢？你们说？咱们看一下现在报的故障。昨天换完水泵，当时试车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跑出去200公里也没有问题。200公里以后，突然水温表就快到红格，干到130的时候，发动机故障灯同时点亮。现在咱们去读取这个故障，是一个冷却液旁通阀启动断路。一开始出现的故障也是这个故障，然后把水泵换了之后清除掉，没有报这个故障。这个咱们不用管啊，这个是我刚才检查它那个线路有没有问题之后出现的一个故障，这个清除掉就行了。等会儿咱们接车以后先清除的这个故障，清除完了去跑它就没有问题，水温也不会高了。但是跑不出去1公里，它就同样报故障，然后水温高。咱们去匹配它这个电子节温器呢，但是现在匹配不上。现在针对这个问题，只能先检查水泵。现在咱们水泵已经搞下来了啊，这的确是个新水泵，但是4S店说是原厂的啊，这个它还真不是原厂的。为什么呢？这一眼就是说一眼假，就是说一眼就能看出来不是原厂的。看一下，这个是我调的原厂的水泵，这是服务站的货，这个是节温器，原厂的它是分开的啊。然后这个是水泵，看一下这个，这是什么牌子的 ？GGT， 然后这是他们的编号。这个是水泵，
这是电子节温器啊，它原厂的是哪儿漏？就是原车的5万公里左右哪儿漏？就这，直接就是防冻液漏到这个节温器这个电路板上，里头是这一个电机，电路板进水，严重的情况下啊，这个进防冻液会打不着车，然后出现各种故障码没劲儿。轻的情况下就是水温显示高，然后水循环不正常，节温器打不开。这个如果说你发现漏防冻液不及时去治理的话，它容易把这个插头腐蚀掉，待会儿咱们还得重点检查一下它这个插头。现在极大的怀疑这个配件有问题，然后这个节温器也是个副厂的，肯定没有任何的标志，上面只有这打了个字母 E， 别的没有任何的标志和写它是什么品牌的，别的没有写，是贴了一个这是卖那配件的这个标，就是他家的东西，别的地方都没有任何标志。节温器看了吧，把这个打开，原厂的水泵，纯原厂的水泵。看看这个水泵，大众奥迪2L码，看一下这个水泵，做工也比较精细啊。看看这个节温器，这是原厂的节温器，这个电机上面这是粘贴上去的一个2码。你说它这个东西有啥？就这么个东西，咱们调货胶木的，它这个东西原厂的，到咱手合700多块钱，就这一个节温器啊。但是呢，装这东西还得用原厂的，要不然质量你想200多公里就坏了，靠得住不？原厂的700多，但是呢，它能让你跑个3、5万公里，品牌的200多公里，哎，一分价钱一分货啊。但是品牌的这个东西，我估摸拿着也得个走。再看一下它这个插头。节温器的插头，这个是节温器的插头，看有点，感觉有点啊。看一下节温器的插头，轻微有点腐蚀啊。我就看一下有点腐蚀。你拿万能表，我量一下它电压。现在这个呢，咱们已经全部装好了。这个车拆的时候啊，切记节气门拆掉，必须给它洗一下，因为这个车它可以不拆进气之道，直接就可以拿出来，也很好拿。所以说，进气道不用拆。如果说进气道也拆了，那你就把气门积碳洗一下。光拆了节气门，那就把节气门积碳洗一下，因为这车单洗节气门也不好洗。现在咱们直接给它匹配，然后启动。必须匹配啊，很重要的一点。不匹配就不要启动。现在那车装上原厂水泵呢，没有此类故障，然后车已经从西安行驶到成都，没有任何情况。现在估计从成都也已经走了，估计干了最起码得有1000多公里，没有任何故障，水温没有任何异常啊。在咱们这儿，咱直接匹配上没有任何异常。所以说基本上就不会出问题，
还是那句话，东西能用原厂尽量用原厂。你像原厂才跑个3、5万公里，别的能靠得住吗？除非说有比它更好的品牌件，但是基本上很少。原厂如果说有问题的话，大部分再出厂的配件原厂都会做改进，但是呢，这个我目前还没听说有任何改进啊。你估计我装的这个原厂呢，保守来说的话，3万公里左右还会出现渗漏啊，因为原车的3万多公里就开始漏到4万多公里，它就不行了。所以说这是一个缺陷。2代的11888呢，它能干到10万，但是3代呢就不行了呢。你看，所以说这个无非来说是为我们着想啊，但是我们也不想质量问题。你想现在车也便宜了，对吧？你想质量它能达到哪去呢？所以说这个还值得考虑，值得深思谋虑啊。然后这个水泵加上节温器纯原厂的货呢，咱们调货费用是1000块钱，就这个原厂的东西咱们收费下来1600多块钱啊。因为这个是熟人介绍的，也是咱们一个老客户，刚没跑到西安的时候就已经联系咱了，然后到了之后直接针对故障性去调货。但是这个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4S店为什么他说的是原厂的啊，为什么没装原厂的？这个其中有一个隐瞒啊。为什么说有一个隐瞒？车主刚到西安的时候，我联系上我之后，车主到了之后检查所有问题开指的时候，他就让我跟那个4S店的联系。一开始我不想联系的这个东西，我说咱就直接检查就行了，没必要再去联系。但是后来还是说沟通一下比较好，当场车主给4S店咱们通过联系的。联系之后4S店说的换的这一系列东西呢，就是说水泵节温器加上一个水温感应塞，还有一个变速箱的防冻液循环马达，就这些东西。反正关于它的故障我全给你换了，看你好不好，对吧？但是呢直接性的还是水泵。4S店的回答呢全部都是原厂的，但是因为车主着急，4S店没有办法自己拿货，服务站的货的话他们时间比较慢。但是呢在外边只要你有钱，原厂的服务站的都能给你调到，而且时间上也能比4S店赶得比较快。所以说呢4S店就从外边配件城拿的货，跟基本上修车的渠道都是一样的啊。我不相信4S店他能看得出来调的货到底是不是原厂的，我不信他看不出来，对吧？但是呢他告诉我说这是纯原厂的，但是咱们拆掉它的确不是一个原厂的啊，这个就没办法说了。所以说东西建议还是用原厂的，有些东西特别是像一些电子件，真的这个质量差得多。